如何一分钟搞定见效面建模？首先把这个参考图拖进来，使用画直线工具找到它们的最高点，找到最低点，按着 Shift 键 Tab 锁定一下。用画圆工具画一个5阶8点的可塑形的圆，画圆的时候一定要按照 Shift 键哦。好的，然后我们再使用画点工具，我们在中心点画一个点，然后将这个点往左移动到间销线相交的地方，然后使用从中点画直线工具画2条辅助线为参考，然后我们这个纹理呢是要往上突出一点的，所以将这个点往上抬一点，使用画直线工具点击点找到圆的四分点的位置，将这个直线呢重建一下，重建曲线的工具是在这里，点击一下重建为4.3阶的曲线，打开它们的控制点，选择中间2个点，切换到显示图，给它往下调凹，把第二个点呢给它对齐到边缘的点的一个水平方向上，这样保证呢它与边缘是一个正切的关系。好，然后我们用沿着路径旋转工具右击，选择轮廓线，选择路径线，找到旋转的起点和终点，这样就旋转出来一个这样的曲面。我们把这个曲面呢先反转一下，使用调整接缝线工具，将这个接缝呢调整到尖削的这个地方，再次使用与结构线分割工具，只取到参考线的交点的位置，这样分割出来4个曲面。我们打开控制点看一下，现在这个时候呢，它的控制点还是在原来这个曲面上的，所以我们需要把这个面给它缩回到曲面的边缘上，点击缩回已修剪的曲面，点击一下这样的顶视图，我们打开它控制点看一下。切换到相框模式，这样它的控制点是在它们的曲面的边缘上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参考图，它是这边是要偏平一点，稍微往下凹一点点的，所以我们先给它拍平，选择这排点，然后使用我们朝气体的中键，里面有个点对齐工具给它拍平。那么这边也是同样的，打开控制点，怎么可以快速这个选取呢？叉 U，那么它的工具呢？工具是在这里，上方有一个选取的工具。点击这个右下角一个小三角，再点击一下这个弹出选取点的右下角小三角，找到选择 U 方向，选取其中这个方向的任一个点，点击一下，那么这一排点都被选中了。选择中间的最后一个工具点对齐，拍平一下，叉 U，同样方法给它拍平一条直线。好的，那么这样的一个4个间销就做出来了。我们刚才看的效果图，它是稍微往下凹一点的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给它调往上抬一点，是不是就有一个凹下凹的趋势？选择这边缘的4个点以及中间的一个点，一共是5个点，给它往上移动一点点。好，那么这样一个4个间销就做出来了，非常简单。大家有时间也可以把这些细节再做一下，看完记得练一下哦。